嫁到阿红，一开心就变黑了。讲什么？让你们看看我的黑森林之术啊！孙策是不是？哎，孙策可以，孙策可以，等下试一下。第七感黑化，还原度好高。刚才那一段真的还原度太高了吧？抖M我们昨天过了，所以你们可以去看我第二频道，有那个通关影片啊。我只看到粉红的壳，什么都没看到啊！我刚应该，我有点后悔，就是我刚应该画面黑掉，我也应该拿手机的画面给你们看的啊！真的是应变能力不够，你在掉入了异次元空间呢，尴尬一波。史上最烂队啊！史上最烂队，我想到我第一个脑海想到的画面是什么，你们知道吗 ？Terry 啊不。等一下我们可以试试看 Terry 当队长哦，来玩玩看。好，我没有说 Terry 烂啦，我是说 Terry 还不错。等一下我的账号就要被查水表了。三卡过，证明这次的地狱难度不如双周。嗯，这个我们知道就好了。好，哎，包子验血统。哎，有正常包。这是正常的好包子，继续转。母汤哦，母汤哦 ，Terry 很猛的、啊，我们俩用 Terry 来过好不好？Terry 当队长，让大家看看 Terry 的实力啊！看你们以后还敢不敢嘴 Terry？ 用 Terry 证明他的实力给大家看。我想看多利多姿，多利多姿是什么？哎呦！那支队当队长啊，这段录起来给 Terry 啊，没有，我是说 Terry 很棒啊 ，Terry 很棒啊 ，Terry 这么帅，每次有地狱级梦魇级，我们都用 Terry 过啊，是不是？万年不败好队长。好，第三关，抽卡跟第七感一样黑，什么抽卡啊？有骷髅头，你有骷髅头？听说你有骷髅头。没事，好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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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开心的牌珠，哎、欸，怎么牌好像都不太完美，算了。Terry 有机会前解吗？只要大家喜欢 Terry 这张卡片，就有机会前解啊。Terry 前解会变怎样？就变成那个。Terry 跟秦始皇合体的那张卡片吗？之前愚人节那个卡片这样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没事。啊我应该开那个的。糟糕！糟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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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歌。这样可以吗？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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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，非常棒。这样。有看过。过了，完美，觉得自己帅吗？当然帅啊，当然是帅的吧，应该是。我对自信啊、对于自己还没有自信的。说好的变身 Terry， 对啊，前姐可能就长那样了吧，可能要去等到之后他推那个前姐形态，我们再看有没有办法变成那个样子。Flag 出来了，我怎么觉得我在抓痒啊？哎、欸、，OK， 这个应该是可以。这样，哎、欸，这样好了。小小一 combo， 先这样两 combo， 很棒嘛！再来，反杀可以吗？啊，对我们反杀好像还没有完呢、欸，我们今天。有好多好多好多的队伍还没有试呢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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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歌好，不是，这在干嘛啦？他撞那个风化符石是不是一万五啊？我们不能撞哎，不能撞，让我心痒痒，让我想撞，你让我想撞，
好，那我开这个。好，那开这个。哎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不用撞。我克制，我忍下来了，各位，没有撞。好，我觉得你们是帅是可爱，我觉得是两者都有。这样应该可以吧？讲话声音都快被游戏声盖过去了，是不是？那我游戏声调小声一点。No！ 哎，修罗很懂做效果哦，你很懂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可不可以补个尾刀带走他。三两 combo， 一二三四。好，消个两 combo。很懂做效果，你的叫声好好笑，我也觉得蛮好笑的。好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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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事。这里我想要变身一下，哎，说变就变，有够多变。然后，看这个，哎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有 feel， 有 feel。我们现在可以排出，我们来排一波，一二三四五。排起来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六手消六，天降到九 combo， 有没有直接带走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就是这么简单呢。为什么不机械化？因为我们要带冰河，没有位置机械化了。不然我也很想机械化。接下来怎么办？现在有点难呢，这里。有点难排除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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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升华键，哎，不对，那个没有升华键，这个包子有，不对，包子已经排了。好，克尔什么给我来一点？既然是银河星爆，可以用光谷息吗？可以，我一直想要用光谷息，一直想要用光谷息。哎，不能，他们没被冰呢，他们很叛逆，叛逆喏，小怪。combo 应该带着走吧？今天克什么？咖啡。我刚才喝一点咖啡才上播的，所以今天嗨一点。手机壳好美，谢谢你哇，懂哦，这个懂货。开，好，叠个猪，来来来来，等一下啊，四颗四颗可以哎，这个四颗移过来，哎，这是什么暗珠？为什么暗珠在这里？好，四颗移过来，完美是不是？好，一二三四，哇，四 combo 怎么那么厉害啦？谁叠的？四 combo， 天降六 combo， 完美耶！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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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打不死。啊，接下来，爱因斯坦让我嗨。好，接下来打起来了啊！叠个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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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叠叠猪之歌。哇，当秦始皇在玩，只有三回合哎，越来越黑了我的画面。看着小猪好想烤来吃，你们很狠呢、欸，你们忍心吗？这里的话，我想叠个猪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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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三 combo 好像不太优，不行，三 combo， 这些好黑哦，我都看不到他们在干嘛。好，哎，真的打好低哦，这样不行哦，最后一回合了，硬起来，硬不起来，讲什么？好，我们叠个猪好了，叠个猪，开龙壳。想不到我居然要在这边开龙科，然后我现在在转什么？只有三 combo， 三 combo 没问题，我们当做洗技能。
什么烤阿红是什么东西？听起来一点都不好吃啊！我没有那么多肉哎、欸。好，可以。阿红三吃。路西法啊，对，路西法要复刻嘞。这种感觉很痛。好哎、欸，好哎、欸，叠个猪，让你们看看我叠猪实力好不好？不啰嗦了，这一段这一趴，这一趴就是很认真的转猪。三 combo， 认真转就三 combo 了。祝大家高雄发大财！讲什么？好，这里的话，嘿嘿嘿嘿嘿，好。哎、欸，四 combo， 我再认真一点就变四 combo 了，然后他就死掉了，完美。这边我想要直接转，这是什么木珠吗？啊，你们看看我转出实力啊，不是盖的。别跟我说北欧可以过，嘿，今天这个直播就是要颠覆你的感觉。我们等一下就用北欧过，竟然你怀疑北欧，我们就用北欧来打破你的怀疑。你们等一下如果说要看北欧的话，要看你们比较想看谁啊？这木珠，这火珠，木珠火珠，木珠火珠。欸，其实第二阶段是比较简单的欸。我吃红哥哪个部分？你汤哦，怎么在直播讨论怎么吃实况组啊？这个直播也太奇怪了吧！对，我们等一下会先证明 Terry， 然后在北欧。哎，水北木北，水北跟木北比较多人选呢、欸。双鱼值得生吗？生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新珠卡住了，这边我决定开个爆发。哎、欸，他刚好三个在这里，有没有？超刚好，直接掉他。啊，我是三藏，对，难怪大家讨论怎么吃我，因为吃我可以得到永生，是这个意思吗？这个话题很跟得上那个潮流哦。哎、欸，到骷髅哎，星爆女神，我们放在第二或第三顺位好了。我们先等一下先打 Terry， 不，怎么先打 Terry？ 先实战 Terry 好吗？他不能控制，怎么那么难相处啊？那我们就直接转啦。星爆总是难相处，今天的红之匪剧，星爆总是难相处，不给控制啊！为什么带包子不带居里？因为我喜欢吃包子。哎，没死。哎，哎，你很好。哎哎哎。A B C D E F G， 哇哦，完蛋了！没水珠，我们尽力转。哎、欸，没怎么没死啊！天哪！斜转，斜转，斜转。应该有机会过吧？我尽力。哎呦，我转的不错嘛，嘿嘿。你有感到绝望吗？现在还好啊，现在我觉得我快过啦、啊。佩佩猪什么东西？我最喜欢佩佩猪了，佩佩猪很猛啊。三二，这个，哎、欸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叠猪能力。四颗哈，来了，好吧，绝对叠起来，过来啦！
习不是九十这么猛啊？好，开这个要过了啦，叠珠，叠珠这么简单，很嚣张。好，这一个是超越光束的手术吗？正是。过了。阿红，给我你点课的药。我今天是买贝纳颂啊，给你们参考一下哦。我喝咖啡就会很嗨啊，每个人体质不一样啊。我甚至喝那个麦香奶茶也会嗨，所以不知道我的体质怎么了。给你们参考一下，喝个饮料好不好？开直播喝饮料，俗称光速靠，光速靠什么？哎呀，是不是特哥这么简单？武艺多啊，压在地上打、啊，胜利的姿势。啊，特上奶茶我也会嗨，反正就是饮料都会嗨啦，好不好？手边有杯咖啡，一起喝一起嗨，好不好？可以，这么简单，特哥，大家有特哥的可以参考一下我的打法。